初有道，道与神同在，道就是神。我是耶和华，在我以外并没有别神，除了我以外再没有别神。从日出之地到日落之处，使人都知道，除了我以外没有别神。地极的人都当仰望我，就必得救，因为我是神，再没有别神。万膝必向我跪拜，万口必凭我起誓。公义能力唯独在乎耶和华，人都必归向他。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。昔在今在永在的全能神，我们的阿爸天父，你是自有永有的神，你是无所不知、无所不在、无所不能的神。你的眼目遍察全地，你察看人的肺腑心肠。若有人在你的面前认自己的罪，神你是信实的，是公义的，必赦免我们一切的罪，洗净我们脱离一切的不义。主啊，我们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等候你，我们渴慕你，我们渴望在今天的敬拜中，在今日的主日信息中与你相遇。求神你亲自启示你自己，愿神你的灵亲自对我们每一个人来说话，愿你的话语就是灵，就是生命。亲爱的主耶稣，你是道路、真理、生命，唯有借着你，我们才能到父那里去。亲爱的主，你是神荣耀所发的光辉，你是神本体的真相。从来没有人看见神，只有在父怀里的独生子耶稣基督才能将神表明出来。耶稣，我们需要你，我们渴望更多的来认识你。求主点燃我们对你的热情，摆上我们更多愿意的心。主啊，我们愿意让耶稣坐在我们生命的宝座上，我们愿意每天效仿主耶稣的样式来过生活，我们愿意背起自己的十字架来跟从主，我们愿意看万事如粪土，只愿得着主耶稣。亲爱的圣灵啊，你是参透万事的神，就连深奥的事你也都知道。求你赐下智慧和启示的灵，引导我们来明白一切圣经当中的真理，使我们在生活的每一个时刻、每一个层面都能够更多的来认识你，帮助我们的信仰生命能够真正的长大成熟。盼望我们每一位富强人都能够在这弯曲悖谬的世代，做上帝圣洁无瑕疵的儿女，成为世界的光和盐，来荣耀你，来祝福人。谢谢神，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各位弟兄姐妹，在敬拜开始前，邀请大家我们用诗篇的103篇来宣告。好，我们一起念，预备，请。我的心啊，你要称颂耶和华，凡在我里面的也要称颂他的圣名。我的心啊，你要称颂耶和华，不可忘记他的一切恩惠。他赦免我的一切罪孽，医治我的一切疾病。他救赎我的命，脱离死亡，以仁爱和慈悲为我的冠冕。他用美物使我所愿的得以知足，以致我如鹰返老还童。耶和华施行公义，为所有受欺压的人伸冤。他使摩西知道他的法则，使以色列人晓得他的作为。耶和华有怜悯，有恩惠，不轻易发怒，
且有丰盛的慈爱。他不长久责备，也不永远怀怒。他没有按我们的罪待我们，也没有照我们的罪孽报应我们。天离地何等的高，他的慈爱向敬畏他的人也是何等的大。东离西有多远，他叫我们的过犯离我们也有多远。父亲怎样怜悯他的儿女，耶和华也怎样怜悯敬畏他的人，因为他知道我们的本体，思念我们不过是尘土。至于世人，他的年日如草一样，他兴旺如野地的花，经风一吹就归无有。他的原处也不再认识他，但耶和华的慈爱归于敬畏他的人，从亘古到永远。他的公义也归于子子孙孙，就是那些遵守他的约，纪念他的训词而遵行的人。耶和华在天上立定宝座，他的国统管万有。听从他命令，成全他旨意，有大能的天使啊，你们都要称颂耶和华。你们行他所喜悦的，做他诸军，做他仆役的啊，都要称颂耶和华。我们一切被他造的，在他所治理的各处，都要称颂耶和华。我的心啊，你要称颂耶和华，所以是应当称颂的。邀请各位弟兄姐妹，我们从座位上站立起来，因为耶和华是应当称颂的。让我们扬起我们的声音，举起我们的心，热情的来敬拜他。天属于你，地也属于你，万物都因你欢喜，都要欢呼赞美你。耶和华是应当称
主耶稣说，不是你们拣选了我，是我拣选了你们。你们不属世界，乃是我从世界中拣选了你们。体贴肉体的就是死，体贴圣灵的乃是生命平安。谢谢主耶稣，你用重价赎回了我们，好使我们的生命完全是属于你的。感谢天父，你是我们的天父爸爸，你乐意透过十字架的爱，还有生命当中的旷野，来熬炼我们的生命。为了把我们在世界上所沾染一切的污秽，不属于你的，通通都炼尽，好使我们能够成为那圣洁无瑕疵的儿女，来到你的面前，成为那尊贵的器皿，来为你使用。以赛亚书6章8节说，我又听见主的声音说，我可以差遣谁呢？谁肯为我去呢？我说，我在这里，请差遣我。我在这里提出邀请，如果神对你们说，有谁肯为我去呢？你们是否愿意举起你们的手，跟神回应说，主啊，我在这里，请差遣我。我们一起说，主啊，我在这里，请差遣我。我们再说一次，主啊，我在这里，请差遣我。是的，我们的生命单单属于你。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，我在这，请差遣我。我的生命单是属于你，我主。你从黑暗深渊拯救我，耶稣。当我听见你声音呼召我跟随你，我就撇弃一切来回应你心。我的生命单是属于你，我主。你从黑暗深渊拯救我，耶稣。当我听见你声音呼召我跟随你，我就撇弃一切来回应你心。坚定的跟神说，我在这，请差遣我，为你活，更为你
的生命来回应神。在这个世界里面，神告诉我们，不要爱世界和世界上的事。人若爱世界，爱父的心就不在我们的里面了。一切令人贪爱、着迷，甚至是不能专心爱神的事物，都是属世界的。凡世界上的事，就像肉体的情欲、眼目的情欲、今生的骄傲，都不是从神而来的，乃是从世界来的。这世界和世上的情欲都要过去，唯独遵行神旨意的才永远长存。主帮助我们再次来到你的面前，再一次的跟你立约，再一次的跟神说：主啊，我要回转向你；主啊，我要回转向你。我们的生命要单单的来服侍你，单单的要来为主而活，好使我们不会愧对神你挽赎我们、救赎我们那个重价赎回生命的神国子女的身份。我们是神的子女。在这里回应